分享几个劳力士水鬼的鉴定方法，看你知道几个。在不打开后盖的前提下，如何判定是否为正品呢？首先从这个角度看下去，找到12点位置顶部的劳力士 logo看它在不在整点位置上。这个方法呢，可以判定70%的假表。还有第二点调时间这个把头向前走的话，这个时候呢，它的表针也是顺时针旋转的。那这个呢，只能说明这款呢是劳力士的3135机芯在6点钟位置，如果有一个劳力士的皇冠标志那说明呢是新款3235机芯。调时间呢方法则为相反的，调到12点钟位置呢，看它这个日历是不是顺跳的，顺跳呢。这个方法呢也只能判定80%的假表。还有第三点就是算手表的外圈的夜光点从正面呢是看不出有什么区别的，但是从侧面看的话呢，可以看到里面呢是中空的，上面有一个玻璃盖片。再结合之前的2点可以判定90%的假表。那么你觉得用什么方法可以100%正确判断真假呢？可以评论区聊一聊。不得不说这只水鬼的工艺着实是不容小觑的。从这个社交距离观看压根就看不出什么真假。但是你别让我上手或者凑近看表链的手感是十分的柔顺，没有一般假表那种硌手的感觉。没想到不但如此表带侧面的调节孔螺丝它也没有下凹的痕迹。这种货色极有可能被当作正品低价出售广大表友要注意了。我是钟表匠飞秒，感谢观看。记得关注再走哦。